们现在要前往 YOHO， 其实我们要先到 YOHO National Park 里的一个小镇叫 Phil， 然后我们要在那里待两天。然后这个呢，我们刚刚在这里吃晚餐的地方是 Golden， 这里也有超充站。那 Phil 的有超充站吗 ？BC Hydro 的充电哦，只有 BC Hydro 的。然后这沿路的景色都超漂亮。最前面那一栋黄色屋顶的，我们要进来 check in。这柜台也好可爱哦，这间的名字很可爱，叫做 Truffle Pig， 就是松露猪。下面是吃早餐的地方，它到处都可以看到跟小猪有关的图案呢。你看这个，然后这个，还有这个，它楼下还可以洗衣服哎。然后是投钱多少钱？0.25块5分钟，一块是20分钟。我们要去 check in。然后我们其实这一次啊订了两间不同房型的，主要是因为那时候我订的时候已经就都只剩一间了。等下你这个背景有点厉害。对，这个超美的。Riverside 已经离山很近，这个就是直接贴在旁边吧。然后我们车就是停在下面那里。那钥匙怎么那么大？你看那钥匙，快进去了。耶，是那种小木屋的感觉耶，很喜欢哦。然后也有电视，然后这床，这好可爱哦。所以这边有卖 Truffle Cake 巧克力耶。然后这边呢，还有一个沙发区。哎，这个我来介绍给大家。我刚刚想说，天哪，这么好，有洋芋片，还有饮料。结果你看上面的价钱，我看一下，不客2.6好像还好哎，也没有特别贵。对，我如果真的饿了，我可能会真的买。还有肉干。它没有特别贵啊，不会特别贵耶，非常合理的价格。好美哦，这个小镇它其实很小，但它是近 YOHO 最近的一个小镇。应该说它整个这个小镇就是在 YOHO 的 National Park 里。对，好棒哦，我觉得这间棒，然后又很干净，提供额外的枕头跟被子哎，然后这边可以挂衣服，赞，不错不错。啊，厕所厕所，这个不用钱吧？我现在看到这都想说。放得这么漂亮，然后看起来很好用的东西，我不要钱，开箱完了。大家，明天我们呢就要去 YOHO 探索一下啦。那 YOHO 这边呢，就是有很有名的瀑布，还有那个翡翠湖，所以我们应该就是会去这些比较有名的景点。然后呢，这个小镇呢，我们明天也会先去咖啡厅。我们就晚安啦，明天见。然后我其实昨天查了才知道，我们其实就是在 Rocky Mountain 里面。对，然后现在要去就在对面，走路30秒到的咖啡厅。我决定先来晃一下这个小镇。这个小镇它其实非常小，它就只有200人左右待在这个小镇里。然后小镇上面其实只有这间咖啡。这里有一张很大张的地图，然后我们现在就在这里。这整个就是 YOHO 国家公园。这地图超可爱的耶，天哪，大破森也太可爱了吧，超小一间的、啊、这个小镇有很多的这种 guest house， 还有 hotel 啊，还有一些就是那种小酒馆啊。然后以前 Phil 的这个小社区呢，在1880年代是当时的太平洋铁路工人他们的定居点，就是他们会在这边有帐篷啊，然后有一些他们的棚屋啊等等的，就是会在这么美的地方。晃了一小圈就回到了这间咖啡厅了，一间便利商店，然后纪念品店和咖啡厅跟餐厅，就是一个多功能的一间咖啡。那我们来到游客中心了，这个游客中心它就在 Fields 这个小镇。
然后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你可以到 Park Canada 订这个 tour， 就是可以爬大概7小时的山，然后去找化石。我们现在要去 Yoho 国家公园里面的营地，然后因为我们朋友有订到这个营地，那个 KK House 本来是我也想要订的，就是它在3月底的时候有开放嘛，然后 Yoho 国家公园里面它的营地很特别，它就只有那个可以订。然后其他就是你当天要去排队。我们要来煮东西吃了。我们的中餐好像也蛮丰盛的。好喝耶。结果莫名其妙煮了一大锅，看起来蛮好吃的，一整大块的 cheese， 这是创意料理。我们刚刚吃完了，你看这边的景色真的超漂亮，就后面那个山，你看到吗？然后去参观厕所，听说这边的厕所非常的高级。我觉得如果下次来到Yoho呢，我觉得我一定会选住营地啊。然后像刚刚我们洗碗的地方呢，它也有一个大水槽可以用，超方便的。这个厕所的 view 也太好了吧！然后这边的木材呢还是免费的哎，然后那边还有一个小公园。就小朋友可以在那边放风，然后这就是5星级厕所。天哪，这太高级了吧，超级大间哎，而且这个是莲蓬头哎，这也太高级了吧。这边的洗澡间大概有10间左右，超级多间，而且真的超级无敌大哎。然后呢还有一个神奇的东西，这里竟然可以充电哎，这里面有很多的充电头可以充电。第一次看到营地有提供这种可以充电的，这边还有个椅子可以让你在这边等充电，这整个真的超级的，这才是5星级的营地吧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就要去 Hataka Falls， 就在这个 park 里面。车场这边就可以看到瀑布了，我们应该就是走去这个 Takaka Falls， 这个颜色就真的非常的梦幻啊。走去瀑布的路上还蛮好走的，你看这超平坦。在6月的时候会融雪嘛，所以你就可以看到就是这么多的水量。然后呢，这个瀑布它有254公尺高，是加拿大应该是第二高吧。还可以继续走，应该只要走10分钟左右就可以到这个瀑布了。你不觉得吗？来Yoho必看的景点 check。真的耶，好厉害哦！它载好多东西哦。哇哦！传说中的翡翠湖就在后面，这边就看到了，超级无敌美。前面有一个人骑着脚踏车来，超级厉害。湖边很多的那个小木屋，然后真的都很贵。我那时候本来有考虑，但是一看到价钱700多块一个晚上吧，就想说算了算了。刚刚跟他聊了天，他环岛10年了，超强。环岛安全啊，环球不是环岛，环岛10年好像有一点久。而且还有去过台湾环岛哎。我都还没有环岛过哎。对啊。这也
也太美了吧！我们现在应该就走四分之一，还是四分之二？环湖要走一个半以上，一个半左右。我们现在应该只有走三分之一吧，还在犹豫到底要不要走完它。哦，这里的山好厉害哦！哇，虽然没有湖了，可是有那个小溪流。一个小时大概一点点时间而已，我们后面是一直在用冲的，一开始超慢，走完了，拜拜。来看这个景点 Natural Bridge， 哇，所以这边又是一个瀑布哎。开始你看不到啦，我们今晚要住的是一间有小厨房的，一样是这一间 Truffle Pigs。 这里吗？这里这里，迅速的看完。哎，有沙发耶，哎，好大间哦。有厨房。对，然后你知道他们很贴心，他们帮我把行李拿过来了。对啊，就早上我们那间退房，他就帮我拿到这一个沙发。怎么很像沙发床啊？然后呢，这边有厨房，你看。然后这冰箱好像也比那边高级哦。这间厕所是比较大的，不错。嗯，耶！煮饭，太好了。晚餐我们要来煮泡面。然后你看这个锅子，看起来非常有历史年代。不过这个水泡为什么要煮有点久？哎，最强的。这个罐头是我们放了快两年，就是好像只有出来玩才会把它吃掉。就这个小镇呢是没有超市的，就我刚刚想说要买个菜，但是都没有菜，还好我们带罐头了。你要介绍一下你的晚餐吗？应该还有 cheese， 看我们的 cheese 块看起来超好吃的。然后呢还有鳗鱼，是不是很棒？莫名的高级。还有水果啊。还好也是个好天气，我们今天就要出发到 Lake Louise。 本来想买明信片，结果忘了今天是周六了。今天天气真的超棒的，那我们现在就要离开 Yoho National Park， 然后还没有，等一下我们要去那个螺旋隧道看火车，但是早上没有火车，我觉得大家应该是下午或晚上比较有机会看到。这就是可以看到八字形的那个火车经过的画面，可是现在好像没有火车哎。你看那里是不是有个隧道，然后就可以看到他们这样转来转去，就真的在我们正下方啊。然后你会觉得他们是分开，但其实可能从这边到这边他们都是同一台列车。所以大家呢，如果要来这个景点的话呢，它其实就是站在这边看而已，然后呢你就是远远的看到火车经过，也不会非常的近。然后我觉得因为我们这几天在这里住呢，大概就是下午四五点左右吧，然后它晚上会有火车，就是早上好像真的没有。对啊，不过也是碰运气啊。Something